家好，这个搞笑又有才的小七又回来了，这次给我们带来了新的作品，一起看看吧。模仿小青蛙跳舞，这优美妖娆的舞姿，旁边的老牛都看惊呆了。而且还模仿国宝大熊猫啃南瓜，这嘎嘣脆的声音吃的还挺香。更搞笑的是，他还模仿大猩猩跳起了旋转舞，被网友评论道：“小七，你模仿动物那真是一绝呀！”不但如此，这个多才多艺的小七还模仿非洲小弟弟跳舞，这小眼神真是绝了。要说演去年斗个巨巨流是一分没剩，重重的猴我的乖，今年到现在又一分没挣，没让你超越啊！一分没挣就一分没挣吧。模仿小猫迷离的眼神，我只想说，你这一对斗鸡眼怎么练的？阿珍爱上了阿强，在一个有信心的模仿大妈跳广场舞，这节奏拿捏的棒棒的。最后孤独求败的小七连自己都不放过，好了，喜欢点个关注吧，带你观看更多精彩的视频。